猫能活几年？赵义强，职业兽医师，犬猫内科专科医生。大部分家养的猫都能够活到15到18岁左右，而流浪猫通常寿命在6到10岁之间，是因为流浪猫的生活环境非常的恶劣，饮食来源也非常的不稳定，生病以后也没有特别成熟的医疗条件，通常对于它们的生活环境来说，还有可能遭遇人为的击打、车祸以及跳楼伤，所以流浪猫的寿命通常比较短。而对于家养的猫来说，它们的饲养环境非常的舒适安全，饮食来源也非常稳定，并且营养非常的均衡，当家养的猫咪生病以后，通常也能够获得一定的医疗条件，所以家养的猫咪通常寿命相对比较长，有的猫咪甚至能活到20岁左右。